这两块管呢是一个0.4的方管，给大家讲解一下冷焊机焊方管加焊丝是怎样操作的。首先看一下这个钨针，这个钨针出来长度就大概3到5毫米左右，钨针尖尽量磨得尖一点。加焊丝的话，就是说这个钨针尖放在这个焊丝前方1毫米左右，先形成第一个焊点。你看像这种情况，它可能是没焊住，没焊住的话，说明离得远了。远的话可以稍微粘一下针，这样形成第一个焊点之后，第二个焊点的话，就在第一个焊点尾部往下走，就这样，都是在焊丝的前方位置，不要放上方。像这样的话也不要紧，可以再打一枪，这样都是不要紧的。这是刚才加了焊丝焊的，这个黑灰的话都可以蹭得掉。